好冷的天呢，我把车子停在这个路边了，看一下这里，这里有一个新房子，有一个房子，我看一下，好像没有人住吧，这个地上全是木头，哇，没人住，这里面有人吗？没人啊。有没有电了？有没有电了？这里没看到开关。哇塞，这个门还是好的，新的。哇，没有电，这里面没有电了。晚上在这里露营吧？啊，在这里露营怎么样？都在下雨。这个地上全是木头啊，全部是锯的木头。实在太冷了，我先把火烧了，把火烧了再说。那火让它烧吧，把菜搞了。看到这个天了吗？在下毛毛细雨，冷呐、啊！越是下雨越冷，还好今天没有风。这里有个房子，晚上就在这个房子里过夜了。把我的床拿过来，主要是没有灯，没有充电的。我先在外面把饭做了，洗菜洗菜。其实我应该烧水洗的，这个水真是冰啊！快点洗洗了，烤火。火也着了，哎呀，醒过来发现熟悉的人已经不在。今天晚上有避风港湾了，真好，有家的感觉真好啊。虽然没有灯没有电，但是我自己有灯有电，够了。这火够不够大？还好啊，已经来了。路边还有车子过，这个路边上这里全是木头，全部打湿了。但是我想把它搞过来烧，不知道能不能烧。管它，搞过来。这个房间油漆好重啊，这个里面涂了红色的油漆，刚开始还不觉得，在这里站久了，浓浓的油漆味，不行，那个地板也是红色的油漆，不行不行，晚上不能在里面睡，等下中毒了。难怪这里面很多纸啊，这些纸啊，这个房子他们搞起来没有多久，这个旁边全是木头，这些都是木头，都是搞这个房子的木头。我还说晚上在里面睡了，看来是我想多了。我还是想去里面仔细看一下，刚才看的时候没仔细看，看看有没有。哇，这个油漆味好重。没有灯了，没有灯了，没有开关了，开关也没有，这个锁还是新的。为什么要在这里搭房子呢？
我也不明白这个，还有窗户，这个里面的油漆味，你看这个木条都是新木条，楼板都是新的，都是新的，崭新的，油漆味好重啊！哇，出来出来出来，你看中毒了，刚开始不觉得，在这里闻到油漆味了，就感觉油漆味太重了，不能在里面睡，在里面睡也完蛋了。眼看着你为他辛苦走天涯，我却只能为你把泪人咽下，你走之后剩下了孤独几场，留和线没有规律开始挣扎，醒过来发现熟悉的人已经不再也闻不到那股熟悉的香水味，醒过来才发现想念的已经不再太远。加油炒菜，再把青菜丢进去，最后再把鸡蛋搞进去。非常香的一道菜啊！哇塞，再搞一点点生抽，里面生抽搞一点进去，绝对是美味啊。好，我的个乖，这个还有什么话说，尝一下，爽死了，不得了。好，把火关起来，再把这个红薯丢进去，红薯放在这个边边上，把门关起来。哎呀，好，这个火关小一点，这个火太旺了，把这个放两根柴上面，再好一点，再隔热一点。这个柴火炉边吃饭暖和啊，很暖和，舒服。坐在那里坐热了，站着吃。还没熟哎，还很硬呢。放到里面快一点，放到这个边上。
朋友们好，我把东西收拾到车里了，在下蒙蒙小雨啊。本来我是想在这个房间里面睡觉的，露营睡觉的，可是这个油漆味太重了，所以就算了。哎呀，蒙蒙小雨，看得见吗？镜头下面。可惜油漆味真的很重，这个油漆看一下，摸一下，干是干了，但是油漆味很重。这个都是地上的袋子啊，都是他们搞这个房子的垃圾，搞这个房子的垃圾。我那个车就在前面，这是一块荒地，荒地也没有种，哎呀，吃饱了，没人种，野菜都看不见，都是枯草。这个冬天除了枯草，就看不到什么青草也有哎，这里还有一堆青草，呵呵，差一点点说没有青草，结果差点打脸了，这么大一堆，把脚上的泥弄干净。嗯，脚上的泥，下雨就是这样脏了。等一下去车里把车搞脏了。呜、哦，哎呀，这个地上全是木头。哇，我还发现了钉子啊！天哪，这么多长钉子啊！你看，看得见吗？这么长的钉子，那我轮胎有没有被扎哦？轮胎有气，还好，轮胎不要被扎钉了。轮胎要是扎钉了就麻烦了。这边呢，还好还好，有气有气有气。哎，现在还早，七点钟不到，在路边这里玩一下。可惜的是，这个小房子不能住人，可惜啊，晚上又只能在车里过夜了。来年好好的规划，车顶一定要装一个行李箱，把东西放到行李箱里，然后好好的规划该怎么走，不能像今年这样子，没有方向的拍，没有目的地的拍，不知道自己在干嘛，对吧，朋友们？明年一定一定。